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吃的呢，这个是用空气炸锅炸的脆皮五花肉，然后这一锅呢煮的是辛拉面，这个是用榨汁杯榨的桃桃养乐多。我想先吃脆皮五花肉，先把肉切一下，这一块特别的脆。现在包块五花肉，把白菜进去，都好酥脆啊，里面一口咬进去，油脂都会溢出来。香，真香。真好吃，空气炸锅真的好方便，你就提前肉腌一下，然后把肉放进空气炸锅里面，都不用管它，30分钟就可以弄好，好方便。嗯，我的面都脱掉了。我用了几天空气炸锅，觉得空气炸锅真的挺好用的，因为我比较喜欢吃炸鸡柳，我几乎每个星期都会让我妈给我炸鸡柳，但我妈之前都是用油炸的嘛，但是吃到最后几根鸡柳往往都是那种很油的，然后会比较软趴趴，然后前几天我用空气炸锅炸鸡柳，炸出来就没有那么油腻。鸡柳冷掉之后放微波炉加热都会变软嘛，然后你放那个空气炸锅再加热一会会儿，它还是会很酥脆，所以我觉得空气炸锅真的还蛮适合炸物爱好者，就像我。我妈说明天去买虾，然后把它放到空气炸锅里炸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还没试过。这个小锅真的是煮泡面绝了，它这边有那种凸出来的设计，就喝汤也刚刚好啊，而且颜色也特别好看，是那种莫兰迪色系的粉，饱和度没有那么高，不会显得土，
还是蛮有少女心的。Hello Kitty。看一下这个大的桃桃养乐多，嗯，好喝哎，它上面有点气泡，桃香味的养乐多加雪碧，它果汁打的也特别细腻，这种便携榨汁杯夏天带出门，榨点果汁喝真的是又方便又健康。真的很好喝，黑哦，好喝哦。嗯，吃着五花肉，我突然想起我之前看的一部韩剧，女主的哥哥因为吃五花肉晕倒被拉上救护车的事情。特别搞笑，这个剧情。女主的哥哥呢很喜欢吃五花肉，可是他没有钱，然后他就去献血，献血不是换了那种牛奶啊什么的，然后他拿着牛奶去换五花肉，然后他拿着五花肉啊，拿着烤盘啊，回到自己的房间里吃独食，不想让他妈知道，然后就用胶带把家里的窗户缝啊还有门缝都给封起来，可能因为空气不太流通，又是在密闭的房间里面烤肉，所以他就晕倒了，被拉上了救护车。女主的哥哥在上救护车前的最后一句话，他跟他妈说，记得给我的五花肉翻面哦，不要让它烤焦。然后他妈妈本来是沉浸在悲伤中，儿子要被救护车拉走了，瞬间变脸，然后拿起旁边的扫把就打儿子，就特别搞笑，这一幕太搞笑。而且那个剧里面女主的哥哥还有一个职业，就是在油管上做吃播，我真的笑死了。他还进行什么睡播、睡觉直播，特别搞笑。哦，这部剧叫做《燃烧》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它前面就是有一点点那种平行时空啊、穿越的感觉。如果你喜欢《想见你》，还有《九回时间旅行》，我觉得你应该会喜欢。但后面其实有一个大反转在的，我就不多说了，大家去看吧，特别逗。哦，可是后面真的太温情了，我不喜欢看温情的。7月29日，九阳聚划算欢聚日，限量五折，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。拜拜。